珠海航展上，陆军装备成铝出口，不仅仅是要经济效益，更是希望美国这个牛仔啊，未来有点忙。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陆小飞。这几天呢，很多人津津乐道一件事儿，就是中国的陆军装备可以成铝成建制出口了。我们一进入8号厅南门，就是右手那大展板上，就看到一个合成铝的编程图。图中显示一个合成铝下面有不同的营，各个营都配备什么样的装备。这就是一个大菜单里边提供了一个标准套餐，方便客户走进场馆之后规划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盛宴了。当然，客户所处环境不同，自身条件不同，这个套餐都可以做针对性调整。现在呢，网上已经开始有消息说，某大户人家来了以后，潇潇洒洒买走几个铝了，这个呢有待证实。也有人说，我们的合成铝装备火力体系已经非常完整，什么无人机营啊、防空营啊全都有，这个毋庸置疑。而且现在不仅仅是体系完整，每个营的装备都隐隐约约涂上了2个字：先进。30年前，我在南京上大学的时候，拿到一本陆军指挥学院的美国陆军师一级作战手册，当时看着眼红啊，感觉美国一个机械化师的装备真的强过我们一个集团军。30年过去了，美国是在发展，但他们的发展是量变，我们已经完成质变了。现在再看美国陆军那套东西，没什么可羡慕的，而且要比炮兵火力、无人机还有防空力量，美国还不如我们。这次航展除了展示出我们装备的现代化发展水平以外，我感觉还有更多的政治上的深意。因为这种系统性的装备体系输出，特别的体现了一个国家对另一个国家依赖还有信任度。表面上看，我们是卖一个铝装备，那么对方要不要相应的后勤保障体系呢？要不要相应的情报体系呢？一个铝如果不够，是不是必须多来几个铝？光有这个几个铝还不行吧？干脆再买一套陆海空跨域联合的指挥系统。那么指挥人才要是不够怎么办？我们各大军校还有外训部呢，只要你买的多，国防部长我们都能免费的送客户一个。所以交易背后往往还有更深度的政治合作。可以认为，当中国武器装备大规模成体系的出现在某个国家军队中，那就意味着这个国家跟中国的关系会非常稳。再有就是啊，这里也体现了中美在国际政治中的一种博弈。美国老是把向台湾出手几种武器当做一张牌打出来，还有拿武器交易对巴基斯坦啊、沙特呀、土耳其呀等国家卡脖子。那么我们出口整个作战体系，可就是打出同花顺了。美国对其他国家卡脖子越狠，就越有可能把这些国家转而变成中国的客户，最终变成中国的政治盟友。那么如果美国放开手脚出售装备跟中国竞争呢，也没关系啊，那就是美国放弃了自己对其他国家进行制约的重要手段，而且美国还必须拿出他们最先进的装备出来竞争。那么美国的优势又何在呢？关键是我们不担心全球范围内出现一批新生的强大力量，因为我们不是损失霸权的一方。美国不是说中国是最有力的竞争对手吗？那我们就让有力量挑战美国地区利益可以跟美国竞争的国家再多一点，让美国摁不下葫芦的时候还眼睁睁地看着全球各地浮起瓢，这对我们更好。所以不难理解为什么这次航展上除了陆军武器配套大卖，红旗9臂、鹰击12、鹰击18、鹰击21两栖攻击舰全加上了翼全都要卖了，甚至是 VT4坦克的生产线，还有全自动的弹药生产线都可以出口。这个就是给美国这位动不动掏出枪吓唬人的牛仔瞧的。所以我突然想起一首歌，叫《牛仔很忙》。